在最新的这一期会员频道视频里，我讲了九紫离火运暴富的行业，那其中一个就是人工智能。回顾会员视频内容片段，我们看一下。今天给各位会员朋友呢上一点干货，就是未来20年从事哪些行业可以赚钱，今年开始布局的话，快速可以获得财富自由的这样的一个机会。那么今天我就推荐几个我从今年开始定投的和人工智能有关的 ETF 和股票。人工智能属于计算机科学的一个领域，专注于创造可以像人类一样工作的智能设备。人工智能 ETF 可能会受益于人工智能在未来10年、20年的广泛应用，包括和我们生活密切相关的工业和非工业机器人、语言处理、社交媒体、手机通讯、自动驾驶汽车等等。所以选择人工智能 ETF 至少要满足以下三个标准之一。一，专门投资从事新产品服务开发人工智能科学技术。二，投资组合当中至少有 25% 是投资在人工智能研发投入大量资金的公司。这些公司包括大型的亚马逊、特斯拉、苹果、微软等几大龙头企业。三，他们是使用人工智能方法选择纳入基金的 ETF。选择人工智能的股票是同理，虽然不如 ETF 投资的选择是考虑综合因素，相对于波动更大的个股，选择人工智能可能更多的是考虑这家公司在人工智能领域的前景，因为我们一直强调短线是零和游戏，长线投资才是价值投资，发展前景和市场认可度是比股票数据分析更可靠的标准。那么根据这个前提，我如何选择人工智能股票和 ETF 呢？先说 ETF。第一个 BOTZ， 它的名字就叫做 GoBox 机器人及人工智能 ETF。 该 ETF 是专注于工业机器人、自动化、无人驾驶汽车和非工业机器人相关的公司股票。那么我也看了一下这个 ETF 的持股，第一名英伟达，第二个是 ISRG， 第三个是 ABBN。 关于这些持股公司的具体情况呢，我就在这里不啰嗦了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去查阅。有关方法呢，我在之前的这一期ETF 复利定投的视频里边也给大家介绍过。第二个 LBT， 这个基金最终的是纳斯达克 AI 和机器人指数，主要投资科技公司，持股方面没有特别比重大的公司，前三名都没有超过 3%。 相对于 ETF 其他的这个基金指数呢，它的这个投资是比较分散的。第三个 ROBO， 这是一个多元化的基金，覆盖了全球多个国家的公司，重点投资是推动机器人自动化和 AI 变革的这样的一个公司。第四个 IRBO， 这个指数基金主要是在43个发达新兴市场国家上市的公司股票组成，这些公司参与最容易受到22个机器人和人工智能相关的商业行业分类系统的影响。第五个 CHAT， 这是一个比较新的基金，专注于生成式 AI 和相关技术，适合那些看好生成式 AI 发展未来的投资者。它成立于2023年5月，也就是去年刚成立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有发展空间的 ETF， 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以上五个 ETF 介绍完了，我都是根据自己在会员频道讲过的分配比例原则进行了分布，每一个呢都买一点进行持有，买入的原则也都在平时更新的帖子里讲过，这里我就不再重复了。在介绍我买入的 AI 领域的股票之前，我先插播一段富途Momo的最新信息。你用我视频下方的开户链接可以获得一个专属福利。目前这个月呢已经把赠股恢复到了15股。但是在9月30号之前还是保持总计 8.1% 的 cash sweep。这个利率是限时福利。我在会员内容里面也分享过，我前两个月刚刚转了不少资金薅羊毛。那么美国、加拿大、澳洲、新加坡都可以根据链接指引进行开户。美股是普通人可以稳定获得资产增值甚至是改变命运的理财渠道，美股里面最稳定的复利投资模式就是紧跟时代风口，抓住未来20年离火运的有关行业，实现无风险的财富自由。那么这一期内容有详细介绍，有兴趣可以参考一下。接下来介绍有潜力的和 AI 有关的五个股票。 KSCP，这一家人工智能安全机器人公司引领着全球安全机器人市场，该市场在2021年的价值已达到320亿美元，预计将以 17.65% 的速度复合年增长率增长，到2030年达到近1200亿美元。这个公司可能是纳斯达克最被低估的股票之一，交易价格低于30美分，市值为3500万美元。 KSCP 是一家总部位于硅谷的尖端安全技术公司，
专门从事自主安全机器人，利用最先进的技术阻止、发现和报告犯罪。这是人工智能在现实生活当中的一个实际应用。关于 KSAP 这家公司在公共安全领域的应用，大家可以自己去查阅一下。未来人工智能一定会在安全警卫这个领域发挥重要的作用。 T2 在全球范围内设计、开发、制造和销售自动化测试系统和机器人产品，其工业自动化部门还提供尖端的机器人解决方案，包括协作机械臂、自主移动机器人和先进的机器人控制软件。 ROK 这个公司成立于1903年，当时名为压缩变阻器公司，1985年更名为 Rockwell 自动化公司。2024年6月3号 Rockwell 自动化宣布扩大与英伟达的合作，以增强工业 AI 移动机器人，从而提高安全性和效率。 SRG 这个公司成立于1995年，一直处于开发微创手术工具和技术的前沿。这个公司在2000年的时候推出达芬奇手术系统，标志着机器人手术的重大进步。未来10年 AI 技术应用于医疗辅助的前景是不可估量的。那么第五个我持有定投和 AI 有关的股票，其实也是军工科技股。这个公司是负责美国三军导弹和发动机维护的机构，每年订单都很稳定，而且有自己的独特的优势，代码就是 HEI。 这个公司在其公开的信息显示呢，是一家航空、航天和国防供应商，以其商用飞机和国防部件的小众替换零件而闻名。那么有关这家公司的具体信息，网上都有公开的内容，大家可以自己去查阅一下。 OK， 那么今天关于 AI 领域有关的我定投的 ETF 和股票呢，就讲完了。如果你想参考我平时的短线操作，可以订阅会员频道，根据不同的级别会有不同价值的内容分享。当然了，你如果不想请我喝咖啡也无所谓，不管你怎么说我都不会公开这些投资类的内容，因为这些东西本身是有一定价值的内容，但是一旦公开去讲，那么就一定会有很多杂音和干扰。而且理财这个事儿，有的人赚钱就会有很多人赔钱，想不想赔钱就看你认为信息值不值钱。另外提醒一下，用苹果手机直接订阅会员频道，苹果软件商店呢会多扣 30% 的手续费，你用电脑网页版加入会员可以省下来这个 30%， 钱不多啊，但是没必要让苹果赚这个钱。那么今天这个内容就这样，我会持续给大家分享我定投的股票和 ETF。 那么今天就这样，感谢关注。